努之扑冲绳，强风呼啸，镜头狂摇，还有人拍到水塔被强风吹落，在路上滚啊滚，差一点迎面撞上。风灾之下，两个地方塞爆，一个是机场苦等班机只求回家，另一头是超商大排长龙集体抢粮。而关东地区。暴雨灌进商场，店员使出洪荒之力才有办法关起门。下一秒异物飞来，商场里的客人全缩到角落，还是被强风狂吹。一处工地鹰架在众人眼前解体崩塌。东京 JR 车站变成了水帘洞，一道落雷劈来，民众尖叫走避。不止大雨惊人，日本多地天空闪电狂劈，东京地标晴空塔也被狠劈。记者手拿麦克风，眼前一道闪电，吓到一时说不出话。台风、暴雨、雷击同时强袭日本，民众惊吓中见识天灾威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